Leo 聊四季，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实习人对上斯拉夫人。这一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先来看一下十点钟方向，红色的玩家选择了实习人。实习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步兵单位呢是可以盖建筑物的，这也是世纪帝国里面唯一一个可以用军事单位去建造建筑物的文明哦。那实习人呢，他的主力是骑士啊，这个重装骑士配上锁子甲啊，这个防御率非常高。但实习人呢，他有个很大问题哦，就是前期的经济并不怎么样，前期就走100石头的经济加成。那后期呢，就是要等到这个农田了，科技慢慢点上去哦，找更大的这个经济幅度的增长。对前期来说，西西里算是蛮怕快攻的啊，所以可能要考虑去塔攻对手，这一次获得自己的经济优势会可能会更好一点。那接下来介绍一下斯拉夫人。那斯拉夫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步兵单位有这个王家侍从，额外增伤扩散伤害效果。步兵最强，我觉得是斯拉夫人啊。那斯拉夫人呢，他也可以打骑兵哦，这个贵族铁骑哦，近战防率非常高哦，但是也是需要透过城堡来产生出来。但是还好，斯拉夫人有这个螺丝堡垒银冠技术，可以让城堡的价格，石头的一部分价格由木头来取代。所以斯拉夫人的打法来说是比较稳定一点的啊，不管是要走骑兵或是步兵都 OK。但是工兵路线到第五时代不太行，城堡时代可以考虑打一下。那斯拉夫人的种田速度是非常快的关系哦，所以走步骑作战是最佳适合的。那他工程器单位也有这个木材消耗的前面了，所以我个人认为斯拉夫不是一个弱的文明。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来两边地图是怎么样的状况。好，那我们先看到斯拉夫右边的石头跟上方的黄金，左边的黄金。黄金位置有点尴尬，在偏正前方的位置，但果子在后方，前期应该蛮好过。要围架的话，可能就是稍微小围一下，左边围死。好，右边透过 TC 联防，或者这边围出来一点，啊，这边稍微小围一下，就差不多了。当然要大围也是可以哦，但大围的话，消费成本会更多，可能会拖到经济哦。所以前期小围的话，可能这样子围会更好。啊，这里还有个洞啊。好，那 NBL 这里看起来是黄金在左边，果子在右边。地图来说，两边是差不多，但 NBL 黄金感觉位置稍微有点微妙，能说好也不算好，有说不好也不好。因为这个位置两个黄金都在这个地方 ，Hera 在正前方往上走就可以看到了哈。但是 NBL 也是哦，但它至少有块金哦是在里面的哈。这里稍微围一下，这个金就在里面了哈。所以两边地图都是差不多烂的感觉啊。那 NBL 这边感觉很好啊，这边可以很好的围死啊，稍微大围一下，可以围得好好的。好 ，NBL 这边是没有打算下城楼防守资源点，选择了斥候开局，正常路线顶下一级农一级伐木。好，两只落马，现在没有办法做到太多事情，至少要来到三只才行。那 NBL 这边的经济劣势就很明显，现在因为会有可能会断村的问题，所以不太敢占第三只落马。好，有了一点资源了，可以按第三只落马。这也是因为枪兵按的有点多，他也害怕 Hera 用落马先行进攻，所以枪兵先按了一些，先把扎里围死再说。好 ，Hera 这边是决定要侧面围死啊，也是稍微小围一下，跟 NBL 走一样的路线。好，并没有要直接从左边围到底，可能地图没有探明哦，所以并不知道左边其实蛮快就可以围到底了。好，但是这样的好处是主进能够守住。好，往前走，两边高地互相干瞪眼，但是后方有三支枪兵往前压制。落马先起来，想要偷抓，但是有看到枪兵跟落马，选择后撤。上方枪兵过来想补一枪，但是没补到。前期的落马两边都是互相绕来绕去，并没有太大的打斗，很有可能这一场会直接进入中后期啊。前期两边都是补打一个开围家里，然后开农的路线啊。好，那斯拉夫人在这边经济就会稍微有点优势了。这边种田效率，斯拉夫人有 15% 的农田工作效率啊，
之前是 10% 哦，然后之后又回到了 15%。我记得印象中一开始斯拉夫人就是 15% 啊，之后好像是有 nerf， 然后现在又把它强化回来了。好，斯拉夫人已经点下了城堡时代，好快啊！好，谢谢蚁人这边点下了城堡时代，但目前看起来 NBL 这边的经济并没有输太多，只输了一点点而已啊。Hera 这边经济效率开始有点提升，开始越来越多了，领先资源快要来到200。好， Hera 这边是点下了品种跟跟踪技术，这三只枪兵把这个房子戳到有点残血。Hera 这边有点危险， NBL 来盖堡了，其实蚁人盖堡速度现在有点下降了，但是他这个300石头让他前期就可以很快盖出城堡。虽然这边出门很早，但暂时没事做，这边想要直接控主金，那 NBL 可能要需要更多兵力才可以守住这一波的押宝。要不要按更多落马呢，还是要按一些骑士呢？好，这里骑士没按，是先升级的轻骑兵，这里补了一个修道院，后面没有补工程器制造所，应该是来不及了。好，左边直接补下了 3TC 开农，你押宝我开农啊，这是一个蛮正常的防守反击。好，那这样策略来说 NBL 是不太需要担心家里的问题，这边进攻再进攻。那如果 NBL 这边还想要继续进攻的话，石头是不能断的。好，这边东打破房子冲了进去，看一下里面状况如何。NBL 点下了二级伐木，轻骑兵的升级，双 TC 浓了下去。好，显然暂时农田没有事，这里赶快再继续撒农田。NBL 现在是两 TC 开农。好，但三个人挖石头，可能就是要挖出一个城镇中心，可能要补下这面，或是补在这个牧区或是后方都行啊，这个位置。好，前面补了一个兵工厂，有想要继续往前打塔工之类的吗？现在落马一直在绕，看一下 NBL 到底在搞什么鬼？押宝之后就没有然后了吗？看起来是这样子，两边又要继续农了，没有接续的动作啊。好，又有动作了，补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好，跟踪技术也补下了。好，点了一下一级色轻型冲车。好，罗马冲进来，看到色律选择了后撤，结果被城堡给射死了。好，罗马这一步进来应该是做不到任何事情。两台冲车开始慢慢顶掉这些违建，居然在我的城堡的射程范围里面有这么多违建在，赶快都跟都市都跟一下。好，枪兵出来防守下冲车，冲车再放回去。NBL 这边防守做的蛮有料的，但是村民数也没有太落后哦。村民数现在是63村打66。Hera 3他好像是有点被压制住了吗？投石车动出来。OK， 有投石车就可以防守住这些冲车进攻修道院了。好，后面补了第二个马厩，这边继续补轻骑兵。好 ，NBL 来到了城堡时代的中期时间，这时候农田一级农啊，就可以享受到这个农田可以吃很久的福利了。但以基本资源挖掘来说，还是斯拉夫人的农田效率更为有优势一些。好，这波溜进去。哦，反正先去抓掉冲车，投石车后面砸一发，轻骑兵直接收掉正面的重装长枪兵。好，这边直接互打，稍微防守一下，僧侣被轻骑兵冲。
这一波 Hera 打得很好，但冲车还有一台没有收掉。好， Hera 这边准备要来点一下帝王时代了。哦，没有看错，哦，还以为他资源到了。哇，这个肉真的是有够多啊！ 15% 的工作效率。好 ，MBL 终于点下二级农田，二级农田是 CC 里的重要命脉啊，还有三级农田。只要点下三农的话，基本上，木头的配给，就可以再配少一点，然后转更多兵压制敌人。好，这一波换了下去 ，MBL 感觉是有点优势的 ，Hera 三人是有点亏啊。好，残血的肉马回家补个血。好，帝王石弹已经补下 ，Hera 这边要赶快挖一根城堡，盖在这个位置，或是这个位置都可以。好，谢谢一人的经济明显被拉开，被拉开2000资源。好 ，NBL 选择再来一根宝，双宝防守，先起兵上前，直冲后方投石车。好 ，NBL 这边准备要来盖城堡了。好，这里用轻骑兵抓了几只村民。好，买卖一下，买了100石头。Hera 第一根城堡会盖在哪呢？还是要盖在中间的位置？这个牧场第一滴盖这个位置呢？好，两边帝王时代都点下。Hera 还有30秒，但城堡是决定要盖在你家门口，而不是盖在家里防守啊。MBL 这边是应该是没有预料到，但是枪兵已经侦察到了。这里有什么策略呢？好，枪兵开始在搓，肉马要赶快去救一下，但是 MBL 并没有打算要回救，选择了萨金特卫兵，开始转出步兵了。好，斯拉夫人二攻也点下。后面城堡补下了，这根城堡补下来得及吗？好像来不及，家里防守有点危险。啊，现在 NBL 也没有打算马上就进攻，还是要等一下帝王时代。好，这里要先点个螺丝堡垒吗？还是先按一台巨型投石机呢？这里巨型投石机还没有按。好，升到帝王时代 ，NBL 巨型投石机开始产生。那 Hera 这边开始再补了，也是巨型投石机。罗马点下了三防，好，先点下了第一次十字军东征，增加一下家里的防守。现在是四 TC 防守。好，右边又偷开了一个城镇中心，五个城镇中心啊！哇，五 TC 开农，真的是无情开农啊！不管发生什么事情，我就是要农啊！这就是无情开农的精髓。好 ，Hera 这边是转出了僧侣科技，这个印刷技术，但是十字军中正一好，十字一人的单位就会获得抗招降的效果。所以 Hera 的僧侣可能并不会站得非常有具有优势哦。好，这边轻骑兵过来，枪兵上去，赶快戳。好，就抓了几只村民。哦，这边怎么会有几只萨金特卫兵直冲上前，抓掉了一台巨型投石机？好，但是贵族铁骑一出来，萨金特卫兵就已经打不太赢。好，看到这边的部分，这边是用僧侣开始招降，怎么直接走到城堡的射程范围内？好，用城堡射倒人家。好，但是轻骑兵量非常大，直接收掉了。
这边的巨型都死。Era 这边的策略是直接用肉马淹死人家。但用肉马真的有用吗？萨金特卫兵的防御率也提升了上去。以正常互打的情况下，萨金特卫兵应该是不太会输给大肉马。这个单位才对的，毕竟人家也是黄金兵啊。但是 Hera 借着自己的数量优势，开始慢慢压制了前线的萨金特卫兵回去。好，看起来是有点打不太赢，没有提升攻击力，跟精锐版本萨金特卫兵还是有点弱啊。好，先点了一个一攻，增加一下军备的武器威力，毕竟人家已经三级攻了，这个威力非常猛啊。虽然萨金特卫兵防率非常惨，六点防御力，但是轻骑兵基本上是七点，所以打一刀还有五点伤害啊。好，神女把生物往后搬，左边城堡被守住了。Era的两根城堡压制的很有威力，但是两个巨型透视机，好，三个，暂时是解不掉的。好，这里补了一些新的箭塔作为防守的基地。好，大骑兵也升级了上去。Era 直接用步兵往前，但是应该是没控好。好， Era 点下了启示思想。哇，这一波包墙看来是有做到点事情。Hera 这边的启示思想点下之后，还有这个神圣思想，基本上僧侣的科技就差不多了。因为 Hera 的宗教狂热是没有的，但他的僧侣的移动速度是 20% 哦，比一般的宗教狂热的僧侣哦，移动速度还要再快 5% 哦。但是很可惜，斯拉夫人没有异端邪说，所以以打僧侣战来说，并不是特别具有优势的。好，但还好西西蚁人这里也不是走一个僧侣战，应该说西西蚁人是不能走僧侣的，僧侣路线偏烂的那种啊。好，这边精锐萨金特卫兵终于升级了上去，攻击来到了11+1，12点的伤害了。然后打一下希望力新骑兵，至少威力比较好了一些。哎，这边怎么直接在人家箭塔下面巡逻？这里有一些肉马变成守卫模式的关系，所以没有往前输出，还是这是 Hera 故意做的效果。好，往前走，这里要直上了吗？不管，冲就对了。正面突破是步兵的强项，哎，要拍的才行。投石车这边砸得很漂亮，重装骑士没有出，只出大肉马。萨金特卫兵直接被肉马们剿灭完毕，但是也顺利拆掉两台巨型投石机。最后 NBL 这边的阵地只剩下三根箭塔，两根城堡都被顺利的拆除了。好，斯拉夫人点下了中型投石车升级。哇，打步兵用投石车是真的猛。哇，但是有点守不太住。好，二攻不下，三攻有机会吗？马上补个三攻。好，后方有开始少量的萨基特卫兵在做事了。右边这里也是开始插箭塔，控住一下 Hera 的采矿基地。NBL 寸数是150寸，所以经得起这边大量消耗。但是左边的巨型投石机没有守好，被大肉马直接拆除掉两台巨型投石机。NBL 这一波打来打去，经济开始变得不是很好，但村民数非常的优渥。NBL 的村民数已经追上，资源量也开始快要反超 Hera。右边这个金矿反而被夺了回去。好， NBL 矿点来说还是比较少，黄金没那么多人在挖，但是 Hera 这边是继续猛攻，没有打算要停止。这边打了一下自己的肉马。好，僧侣战继续打，有僧侣我就有招降主动权。
好，投石车开始往前走。顺利拆除，还有啊，这边点下工程工程师，增加一下投石车射程跟巨型投石机的工程伤害。NBL 终于点下了三攻，右侧这边村民只能逃难了，村民数开始下降了一些 ，NBL 暴兵爆了更多，但木头还是有点太多人在伐，造成 NBL 的肉量还是有点少。好，这边上亿人挖金，但是杀金会不会直接被拍死？我刚想说他会不会拍到村民啊，结果没有拍到啊。好 ，Hera 这边的投石车还是控得很不错，但是这么多的步兵，再这样打下去会有优势吗？还是要转一下王家侍从，转剑兵勇士呢？好，自己的巨头自己砸。好，右边的村民被解决的差不多，死伤惨重。黑罗拉村民数只剩下112村。好，现在西西里人经济已经完全反超斯拉夫人。这里除了打击对方的村民之外，获得经济优势，西西里人的农田的肉类优势开始展现出来了。这个农田吃得更久，资源就可以省下更多。哇，这一波 Hera 还在继续暴露吗？露马有用吗？遇到三攻的萨金特卫兵，露马打不太赢吧？哇，这一波砸去死了非常多的步兵。投石车的杀敌数来到62只，太猛了！好，这边转了一些弩炮，罗马开始抵挡不了，投石车砸一发散开来，好，工程器开始慢慢成型，哎，这次被戳到了一台两台，第三台弩炮也没了。这里终于摸到重要的工程器，多线进攻，右边又一波萨金特卫兵出来，左边直接手撕城的中心，萨金特卫兵再继续往里面深入。好，这里二级射一点下 ，NBL 被打到溃不成军，80只村民对上136村 ，Hera 好像要被逆转了。感觉 Hera 玩过头啦，用肉马配工程器打我这个 label 玩家应该是没问题，但打 NBL 好像有点过于心底的感觉，怪怪的。这里要转剑勇也没机会了，经济被弄到之后就不可能转兵了。好，今年不能转兵的 Hera， 那就由 NBL 自己转。点了一下跟踪技术，左边这边也开始开空图，空了一些伐木场，哇，剩下72只村民，但是投石车还没有放弃，两台巨型投石机，哦，哦，又砸到了一发，这投石车真是玩上瘾了。78只击杀 ，OK， 左边箭塔也是步步推进 ，Hera 好像没了。好 ，NBL 这边转出了三级射，提升一下箭塔的射程。Hera 这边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NBL 拿下比赛胜利。哇，最后出了160只的大肉马。
跟181支的萨金特卫兵，175支的枪兵，经济最后是完全领先 Hera。 那看一下经济，那经济的部分是 NBL 拿下80000的资源胜利哦，赢了快要10000，胜无4个。那这边可以看到大约在时间40分钟左右的时候，分数经济分数就开始有点反超了哈，反超这个 Hera 的春雨树，经济也是哦，突然突飞猛进的增长哦，省下非常多的资源哦，资源是全赢的状态啊。那军事方面居然来到了精彩的1-1啊，这个有没有搞错？我们天梯看了这么多场，第一次看到 KD 有1-1的 KD 啊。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喽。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